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首先，準備好所需嘅工具，包括一個新的 roomba S9 電池同濾網，仲有一個十字螺絲刀。確保你嘅 roomba S9 已經關機，然後將佢翻轉，露出底部。第一步，使用十字螺絲刀拆除固定電池蓋嘅螺絲。記住，保持好螺絲，等陣再裝反。第二步，輕輕撥開電池蓋，取出舊電池。檢查電池接頭，確保冇任何污垢或者腐蝕。如果需要，使用乾布清潔接頭。接下來，將新電池放入 roomba S9，確保連接緊密，然後重新蓋上電池蓋，並用螺絲固定好。這樣就完成咗電池更換。而家轉到濾網部分，首先打開上蓋，然後輕鬆取出舊濾網。新濾網應該同樣地安裝，確保正確放置，再蓋好上蓋。記得定期清潔濾網，保持吸力。完成上述步驟後，開啟 roomba S9，檢查所有功能運行正常。如果發現任何問題，記得可以聯絡我哋提供嘅免費診斷服務。此外，如果你唔想自己動手，我哋仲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令維修過程更加方便。無論你需要更換電池、濾網或者其他維修，我哋將會提供維修前報價，讓你無需擔心額外費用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